规则是，如果你违反任何一条法规，你会被鞭打10下或被电击死。今天这个视频呢，可能会引起观看者的生理不适，请大家选择性观看。我们现在呢是在柬埔寨的首都金边。今天呢我们要去的这个地方呢，它向我们讲述了柬埔寨的近代史，也就是柬埔寨人民受剥削、受迫害的那些年的故事。我们现在要出发吧。就是这里，我们先去买票。我们要1个还是2个？要1个导览器的是。要1个。日本为什么写的是日本？现在在我身后的呢，就是最后死去的14个人的坟墓。这里呢，原来是一座高中学校，在红色高棉时期呢，这里变成了一个充满谎言、酷刑和死亡的监狱。在当时的红色高棉时期，政府呢，为了巩固自己的地位，将所有市区里面的人民全部赶到了乡下。对他们谎称是要有敌机轰炸，将所有人就赶去了乡下进行统一劳作、统一生活，禁止所有的宗教活动以及私人的书信往来。很多的学校啊、僧侣啊都要求他们停工停业，要求所有的僧侣还俗。这里就是监狱的其中一间房子。当初在这个监狱里面曾经关押着17000多人的男人、女人以及孩子。最后呢，活着的只有12个人。几乎所有被关在这里的人呢，都会进行严刑逼供、拷打，最后呢，都会统一被送去杀人场。当时的红色高棉政府呢，将柬埔寨人民从市区驱赶到了农村，甚至呢，有的人在路上就已经被杀害。当囚犯抵达 S21集中营时，他们就学会了这里的规则。在审问时，囚犯需要遵从的规则有以下几点：规则1，你必须回答我的问题，不得推诿，不要试图用借口掩盖事实，你绝对不可以质疑我。规则6，当被鞭打和电击的时候，绝对不可以哭。规则10，如果你违反任何一条法规，你会被鞭打10下或被电击死。这里年龄最大的受害者是20多岁的青少年。而年龄最小的受害者是不到10岁的小孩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年龄段是最好被操纵的。这是一个学校的操场，原本呢这里是孩子们锻炼的地方，但是在红色高棉时期呢变成了一个绞刑架。更过分的是什么？这边有一张图片，他会把这些囚犯吊起来，直到他晕倒了之后，再把他放下来。放进旁边这个装满屎尿和脏水的罐子里，苏醒之后再把它吊起来，直到折磨到死亡。这个照片上的人就是红色高棉时期的领导人。下面的这个照片是 S21监狱的监狱长。柬埔寨的人民被红色高棉政府骗去了乡下进行劳作，每个人都不得不去。年轻人、老年人、生病的或怀孕的人、工人、僧侣或者教官，成千上万人在路上的时候就已经死去。任何拒绝前往的人都在路上被立即杀害。在这里被囚禁的大多是20出头的年轻人，他们其中呢包含了医生、老师、科研工作人员，包括很多高知的知识分子。当时的红色高棉政府奉行了一个原则，那就是斩草除根。只要家中有1个人被怀疑，就会株连家里面所有的人，甚至是这样半大的孩子。他的目的呢，就是怕这些后辈长大之后会来报复。这是其中一位受害者，她的死亡呢，仅仅是因为给她的丈夫写了一封信，因为在那个时代，私人信件是违法的。这2个人呢，是来自新西兰的外国人，他们2个在环游世界的途中，经过柬埔寨，被红色高棉政府杀害。杀害他们的理由呢，仅仅是因为怀疑他们是间谍。如果看到这里你还感受不到红色高棉的恐怖，那么我告诉你，红色高棉政府仅仅用了3年零10个月的时间，就杀光了柬埔寨1/4的人口，而且这些离我们仅仅只有40年的时间。我身后的呢，就是2次结构的监狱，当时呢，可能是1个人一间，也可能是2个人一间。这个小箱子就是他们的厕所，而且在上厕所的时候不允许把尿洒出来，如果洒出来的话，就会让你舔干净，并迎来一顿毒打。
这些画作呢，是由当时的幸存者画家被要求记录下来的。而这些幸存的人，他们除了画家，就是摄影家。他也因为他们自己的职业而救了他们。真的想象不到这些刑具是当时用来惩罚犯人的。当时的那个年代，寺庙里的僧人被杀害，而寺庙变成了存放尸体的地方。当我们从这里出去，我们就不再是普通的游客，而是这份历史的见证者和传播者。铭记苦难不是为了仇恨，而是为了让苦难不再发生。